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本来啊，今天要走啊，回伊朗，结果大哥说走啥走啊，搞条鱼啊。哇，这个太爽了。我们今天吃几个人吃这一条鱼，怎么做嘞，大哥？红椒那什么，剁椒鱼头，剩下炖汤。就是这边剁椒是吧？对。哇，然后后面炖汤，太奢侈了吧？反正这一会儿谁做，一会儿就老尹做。啊，老尹总做是吧？对。可以可以可以，从这儿一剁一个鱼头，然后这边应该是搞个水煮鱼，油火锅料，这边来炖点汤，完美。哇，这个鱼也太大了。嗯，二三四爪长，太爽了。不是，这个鱼多少钱的？80公分，70公分。70公分。70公分最少有。好。是6公斤多。6公斤。我们呢就住这儿，以后呢这个改造一下就是个小客栈，我们中国人在埃里温的一个据点，这是我们的据点老板。家长来就行。对，我们这是什么中华人民共和国驻埃里温民间大使。埃里温有什么事情有啥都 OK。 好，这样搞啊，先把那鳞去掉啊。嗯，你仔细刮一下。那天搞了条小鱼，我光吐鳞都吐了两口。你看呀，还活着呢，还动呢，你看呀，蹦呢。嗯，哪天那鱼啊？就前两天，昨天的。昨天谁弄的？那谁弄的？那银总。那在屋里弄不太方便，那个太啥了。哇，这个太爽了。哎，你这个菜刀咋带进来的呢？买的。在哪能买到中国菜刀呢？这把菜刀他妈差不多50块呢。在中国10几块钱。嗯。啊，这国家没有养殖的鱼。就是力哥说这个鱼还是个野生的，塞环的，就是塞环湖的。对，因为这个国家没有养殖鱼这一说，所有的鱼全部都是野生鱼，全是野生的。你小心手，小心手。全是野生鱼。哦，没有那什么，这还是个美味哦。啊，哎呦，哎呀，我就不会杀鱼，我杀鸡儿也不会呀、啊，我杀啥都不会。在吃面前，中国人还是挺有智慧的。那必须的。哇，都是野生的。他这会为啥那天吧，我们买了一个这么长的一个那个就那个鲶鱼啊，这么长啊、比他大呢，比他得大这么大。那天搁这的这还耷拉着呢。嗯，那天是花了有170元。嗯，人民币啊。对，这个现在冰是多少钱？嗯，70多元人民币，75元人民币。这条鱼75啊，在国内这条鱼我估计150也买不下来吧。肯定买不下来。买不下来，还是个野生的。对 对, 对，光这野生两个字还得值个200的。咱们野生，咱们卖这么大鱼吧，都是啥，都是鱼种。嗯、这个根本没有那说，没有养殖的。哦，这样子啊。好，学习了学习了。就特别是前苏联国家这些个就没有养殖这说。他们也不会，我估计他们哪的，就是他们咱们国家吧是养殖的便宜。嗯，他这国家呢是养殖的贵，他说我付出成本了。好，对，他是这样的。哎，有理。这个本身呢，他们国家这些东西，我跟你说，他成天抓野生吃，他们也抓不净。咱国内他妈小龙虾都能干没了，对吧？所以他都是养，都是啥，都是没有养殖的这说。哦，嗯，哇，这看起来杀这个还是挺残忍的啊，真残忍，但是吃的时候真香。这个在铺料上，等一下铺，咱们等一下。这个鱼我们几个人吃不完，不管，肯定吃不完的，有好几个。嗯，一二三四。哇，那你们哦，你们那边做剁椒鱼还要腌制的？哇，太香了，香吗？对啊，我在那边玩电脑呢，然后一股香味传来。今天买蘑菇的，蘑菇的那样的。兄弟啊，我觉得我们这两个在这边合伙搞个中餐馆。你们俩搞个中餐馆，对对对，我对这个感兴趣。我就告诉你，兄弟，大哥别人都没有，说一年的就小买一个，挣个10-20万这么。我手头有的是，我有能力把它弄好，是吧？知道吗？哇塞，你说大伙在一起那没问题的。哎，你好。你说这老外打死都不想不到这个鱼头还要这样做。没有，我现在就是一帮中国朋友大伙在这块儿就是商量买卖呢。我这个太爽了，3天在行5天不在行的，能归本就行。
大哥一天跟段子手一样的，逮谁护谁。我们商量买卖嘛，附近的伊朗来的、格鲁吉亚来的，我们这帮人嘛，在一起天天商量买卖嘛。刚才我们说嘛，今天我们就定下两个那个一年的挣10万-20万的小生意，这个有没小三五个月，有两个月的。给这个鱼头呢做了充分的按摩，现在呢把剁椒蒜，这是啥？李总，这是啥？蘑菇是吧？放上。哇，太棒了！嗯，我们呢就用我们的三合板盖着，真，锅盖子那前两天打凉了，太棒了。嗯，这是我昨天晚上连夜炒的花生米，炒糊了。你昨天晚上炒了？对啊。哎哎，我还觉得有点糊，现在好多了，感觉也不糊。嗯，太棒了。今天啊，素菜炒白菜，我捣鼓一个花生米，昨天把你的花生米捣鼓掉了，然后剁椒鱼头，领导辛苦，好，领导辛苦，领导辛苦，来，这个，哇，这个剁椒鱼头啊，真的太爽了，这边呢还有一只。鸡儿，当地的烤鸡，这当地的烤鸡儿。哎，浩然哥，浩然哥，你快点吃饭了。哪个？今天蒸的米饭特别好吃。哇，我们五个人把这个鱼头吃掉就不容易了，再把那只鸡吃掉。这鱼头有没有拍一下？怎么拍了。你这真这边吃鱼头真好。嗯，这个鱼头在国内，也就是在江苏的阳澄湖里面有比较大的。哇，太爽了！这还是塞凡湖的鱼头哎，野生的。嗯。啊，别说了，谢谢。给他吃，这块必须，这块必须给你吃。来，你最大不吃，他吃是没事，给他吃一个。哦，这个鱼泡是我把它拔开了，没事。好，我尝一下。这是那个鱼泡，鱼泡，哦，这个也好吃。啊，鱼泡都这么大，鱼泡感觉鱼大。嗯。然后鱼泡这么长，嗯，得有他妈啥？哎呦，够。这个好好吃啊！哇，我感觉啊，真的。我都快不想走啊，走不动了。别走，待着吧。对，今天早上都在收拾行李啊。你告诉我，这个鱼在走吗？嗯。我说这有啥说的呢？留着呗。还有一个给你们讲一下，你看哈，我现在加起来这口白菜，这口白菜应该值1毛钱了，应该差不多有了啊。真的，嗯、这边这个白菜是奢侈品，一小颗白菜20块钱人民币。所以说我这一坨起码值1毛，再加人工就2毛了。嗯，感谢张哥，你老来呀，你赶快赶上火。哦，对，来，哎呀，真的是我在这亚美尼亚真的是来赶上伙食了。大哥的就是你家，你随时这个就好。这个对我们这个不会喝酒的，这个就我告诉你，能在这儿吃到这个，真的太不错。刚刚喝的到位，还不是最好的。等你下次来，我领你上农村买。好，这不是2500德拉姆，嗯，农村是3000德拉姆，是吧？嗯，没跟着买，嗯，8000还3000，大哥，这种酒其实我忘了，不会喝酒是最好。为什么？8000德拉姆，他不上头。哪天我给你买那个酒回来，嗯，那个酒啊。反正那天我们厨子花了4万多德拉姆，就是啥啊？买的猪蹄子，嗯嗯，买了2瓶筛酒，嗯、那个筛酒让我就喝了一口，后来又让我当送给我们那个翻译了，嗯，送给就是那个我说每天两，嗯、就是我雇他每天200美金的翻译，嗯、送给他了，嗯嗯，啊、嗯，哇，太爽了，那他也非常爽，知道吧？哎、嗯，大哥，你哪搞的豆瓣酱来？国内带的吗？人家朋友给的嘛，咱这哪有干啥呀？咱上哪搞的？都是国内谁带过来的，或者他们买完了，或者走出国回国了，就给我送的嘛。哇，真的，这真是好人卡。这会儿有几个人都是来的时候都带许多东西，完了我一般都是说给我拿，我说先别拿，你走的时候剩多少你就拿着就行了。对，你现在就这干辣椒，就咱这是纯粹的川椒。嗯嗯，那是那谁唐山给我的。哦，在国内买这种纯椒也很少买的。嗯。他给我多少价钱？得有1.5公斤，3斤得有。嗯，你想一下，我都多久没有吃到这个就是豆瓣酱的味道了？
我就说这个鱼头是豆瓣酱抹了一下，太香，就是郫县酱那个味道是吧？这是重庆小面的面酱。对啊，这是我就说多多久了？我们那个翻译他妈给我拿了一个，不知道哪个中国人送他的。嗯，哦，他妈来过，他妈妈没，我感觉应该是你每次来给我愿意给我拿奶酪，啊，给我拿那个各种干果。以后假如说看我视频的朋友，你们要出国旅行啊，火锅底料带一点，这个郫县豆瓣酱带一点，老抽带上点，真的。然后那个跟着当基金再带一点，给这个当地的华人啊也带点物资，真的可怜呐、啊。别地方吧，还没那么严重，就亚美尼亚最严重。吃了两碗饭，太爽了！这谁知道亚美尼亚还能吃到豆椒鱼头，还是这个豆瓣酱抹的。这个呢，是我今天买的两张，这个埃里温到这个德黑兰的车票。我明天跟那个尹总一块回去，因为尹总告诉我他家还有两袋火锅底料呢。我说我回去到他家先把那两袋火锅底料吃完，我就出发朝着阿巴斯港走，计划一点都没毛病呢。在国外啊，真的就是肉有的可能也便宜，菜贵，反正就是佐料不行，主要就是佐料。生抽的话都特别假，老抽基本没有。有的话，那天不是哥说的是150一瓶老抽，那谁吃得起啊？真的，哦，太爽了！我都感觉我现在成了美食领域创作者了。再发几天这个美食节目，我估计都要给我改这个认证了，叫优质美食领域创作者。就这样子，看我视频的朋友呢，希望你们点个关注啊！鞋底一个人骑车从北京出发到法国巴黎，现在是在亚美尼亚的埃里温度假，明天呢就回到伊朗了。回到伊朗的话，网络就没这么好了。就这样子，拜拜。